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街机平台的格斗游戏《霸中霸》。一共8个人物可以选择，只有一个女性角色，叫做莎琳，咱们就选她了。看这个出招表，足足有8招之多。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些必杀技吧。下前轻拳和中拳是飞行道具，下前重拳呢是一个全屏的电击，下上拳是对空技，还有一招呢是跳起来之后由上推到前，是一招从天而降的掌法。另外全连打，这招看起来很凶，段数很多。分身呢是后下前拳。另外还有2个招式，下局再演示吧。第2局，咱们这个人物站立的姿势真的是奇葩呀，不知道怎么想出来的。这个下重脚呢，看起来是山寨的街霸的春丽。后前脚是一个突进的脚，打全了的话是3段。还有一招我没有演示，是一个下后拳。这个下后拳呢，大家刚刚如果注意对面抡他弹夹那招，咱们和那招就是一样的，是抡自己的辫子，而且咱们的后前脚和对面这个后前脚几乎也是一样的。这款游戏的素质不高，很多必杀技呢几乎都是通用的。第2个人物，这个格斗姿势我恐怕只在这款游戏里面见过。这款游戏跟大家说一下，它出品于1994年。你如果说出品于1984年，那这个游戏素质我忍了，对吧？但出品于1994年，这就说不过去了。而且呢，这款游戏是一个小伙伴推荐给我的，强烈推荐。前一阵呢，我录制了一个格斗游戏，素质不是很高。那有小伙伴就说他玩过更差的，就把这款游戏推荐给我了。我上手之后就发现，我勒个去啊！果然啊，竟然有厂家在1994年能做出这样一款游戏，我也是服气。那这款游戏我侧面的了解了一下，查了一下这个厂家，这个厂家呢大概叫做苏娜，可能是一家韩国的厂商。我之前录制过他出品的一个游戏，叫做《英雄救美》。山寨的是迅雷行动。另外呢，他还做过一个终极气球，山寨的是泡泡龙。这个厂家做过最知名的一个游戏，恐怕就是天然神童了，原名应该叫铁头小子。然后他还做过一些问答、足球啊、打飞机啊、打砖块等等游戏。反正所有游戏都有一个特点，奇烂无比啊！好，这里我跳过了一个人物，就是打自己的。这家公司恐怕是对咱们国家的天安门有某种执念。刚刚跳过的打自己那关呢，背景就是天安门。那他刚刚提到的一款游戏叫铁头小子，为什么咱们俗称叫天然神童呢？因为最终 BOSS 战是在天安门进行的。所以说这家公司的游戏真的是奇葩无比啊！大家也看见了，在咱们游船上趴着的这个自由女神，看咱们格斗啊！而且这款游戏的判定极其不稳定，很多招式的判定莫名其妙，和 AI 互伤之后呢，有些招式竟然能够抵消掉，有些招式呢能取消自己的硬直。反正你玩了很久，你也不知道它的判定的具体的原则是什么，就是乱打吧。但是这款游戏也是有一定套路的，我从这个人物就开始要使用这个套路了。为什么呢？不使用套路的话，实在是没法打。不管什么角色，几乎都有这个飞行道具。
刚刚对面使用了一个对空技，和我的这个下上拳几乎如出一辙呀。很多人物我看起来就是换了个皮而已。好，咱们打了3个人了吧？这样如果不算自己的话，咱们是打7个人的。刚刚打的那个人物叫霍克，这回打的是一个武士，叫做佐佐木。你看他这个分身和我那个分身就是一样的，没有什么区别。然后再加点飞行道具和突进技，这就成了一个人物了。后面的这个城修的还是很宏伟的，感觉有安土城那个意思了。那因为这款游戏的判定非常奇葩，所以我采用的套路大家也看见了，就是远距离的使用飞行道具来打。因为你如果是近身打的话，不管什么招式都有挨打的可能，而且这个挨打的规律我还摸不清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挨打，什么时候能打到对面。所以说咱们干脆就离远一点，使用飞行道具。然后对面起身呢，咱们就用电那招来进行压制。这个套路还是可以的。这款游戏我也玩了2、3天，断断续续的练吧，发现这个套路还算是稳一点，通关率很高。所以说小伙伴们以后不要给我推荐这种烂游戏了，好吧？这真的很辣眼睛啊！从咱们选择角色的站立的姿势，包括各种技能，包括判定，包括画风，包括这个 BGM， 大家听一下这个 BGM， 好像全场没有换过，只有一个调调。右分身，把它电倒，吃了一个突进技，吃了一发飞行道具。所有的判定里边，就这个判定我吃得稳，就是对面的突进技过来，你用飞行道具能把它打下来。大家有没有感觉我这个人物的头像的画风和对面好像画风不太一样？可能不是一个人物画的，而且有可能我这个人物的头像是用照片改的，那其他人物头像可能是画的。防御啊，对面这个火喷的看起来挺远啊，伤到我了。这个飞行道具看起来就是骨裂的。用闪电来压它。其实这款游戏每打一关之后是可以换人的，但是呢，我只会这么一个人物啊，我没法换啊。别人不太会用的，这2、3天玩了大概7、8回吧，只练了这么一个人物。对面这个角色叫什么？叫阿来是吗？第2局，哦，在空中被烧了，他这个喷火的范围简直是太长了。这款游戏一个特点就是很多招式的判定极强，我的这个电判定也很强，只不过前摇比较长，它是一个全屏的攻击，出来这一下就全屏，而不是飞过去。有的时候会打到人物的下半身，这个人物会在地上趴一会儿，有一个硬直，在地面也是。但是我这个人物呢是没有这个硬直的，这个原因啊大家自己理解。还差2个人物就通关了。每关开始都有这一个台词，叫做战斗并不总是强者的事情啊。看对面这个角色呀，他的很多技能像特瑞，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会超人的姿势啊！先飞到天上去，然后横着，再窜过来。看这招，就是特瑞的技能。他那个重脚也非常像特瑞啊！这都什么判定？我的天！危险啊，差点翻车。这个角色叫汤姆是吗？
那这款游戏的剧情，因为我录制游戏一般都会给大家介绍剧情。剧情就是这款游戏的名字。这款游戏不是叫霸中霸吗？英文的意思呢是强者之中的强者。所以说游戏的剧情呢，就是这些强者凑到一起看谁最强。好，介绍完了，简直了。那为什么说游戏剧情是这样呢？因为咱们这个人物通关之后是有交代的。这款游戏还好有良心，做了每个人物的通关的剧情。好，最后一个人物，最后这个人物原来我以为是相扑，但是看他的技能不像，因为这个人物他也是会飞行道具的。几乎每个任务都会飞行道具，可能换一个皮就能做出来，非常的简单。我的套路呢不变，还是这样打他。那有小伙伴可能会问了，打完他之后有最终 BOSS 吗？你看一下进度条有吗？没有的，这款游戏没有做最终 BOSS， 就这么几个人。这么烂的游戏还想要 BOSS， 想多了。好，第一局拿下。这人物胜利的姿势也是抄的，抄的谁我就不介绍了，大家应该都看出来了。就是这个人物的站立姿势啊，实在是腰间盘有点突出啊。这个套路还算可以，比较稳，翻车率比较低啊。哦，我的天，这是什么招式？这个脚伸出来这么远。好的，这样通关了。通关之后，咱们看一下剧情吧。这么烂的游戏，当年在街机厅别想吃到我第二个硬币啊！好的，剧情介绍：沙林成为了这个世界上强者之中的强者，通关。但这个通关画面还算是有良心一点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街机平台的格斗游戏《霸中霸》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